你这个把草往里拨拉拨拉。啊。哦。没事，边上那趟是受不了，大概是。边上那趟大概受不了啊。有这么事，那个什么，干嘛咱手机给他拿上那个灯牌，啊，把陈一中到那个给送啊，他那个绳子不用了，他买了，就光拿保险丝线。行。他今天早上跟我说了，说那个什么，说的是，我说你买这个什么，那说没3尾8件吧，就是那么绳子是吧？